相见而不能见，闭上眼，你的身影让我如此想念。相遇到的那一天，色彩如此鲜艳且温暖，不安和怯懦消失不见，你的温度让我勇敢，像个小动物一样蜷缩在你身边，且柔软。常常在想是什么让一切发生了改变，有备而来带着无限宠爱，准时到达接住那颗想要长大的心，不再离开，一起面对平淡和波澜。Falling in love， 整个世界那么甜，去实现没有实现的诺言。Falling in love， 两颗心好勇敢，去跋涉最远的山和明天。Falling in love。我们今晚要住小木屋了。我们今晚不睡这儿啊？就只是让你在这里补补觉。那你订这个屋子不是太浪费了吗？眼睛都熬红了。我从比赛完就没正经睡过。睡吧，睡会儿。我就睡10分钟，10分钟之后你叫我。不着急，睡饱了我们再走。几点了12点多了。睡得好吗？特别好。等我回完导师邮件，我们就动身。想不想先洗个澡？明天上飞机到回公寓都没有机会了。行。你忙你的。留出属于人生的一季，在风里换你，在梦里回忆，对着玻璃呼吸。我知道一切都会消散，像被海浪冲洗过的沙滩，惊喜和遗憾都会了无踪迹，但我的心里仍未烂漫。
的衬衫，红黄蓝相间，拍成黑白相片，在我的梦里依旧色彩斑斓。就是这儿了吗？对，这里没有光污染，等一会儿云散了，星星就出来了。如果整夜都不散，干坐着等。调试好了，可以看了。现在用肉眼看都觉得好美啊！你不看吗？哦，我回个消息，你先看。好。什么呀，这么神秘？我们第一次见面那晚，酒吧里的乐队唱了首歌，连唱了几遍，有印象吗？是《Love and Shine》。想想前两句。前两句。To look away, the night sky。送你的。能给你的不多，谢谢你，谢谢你让我重新走入赛场，谢谢你把自己完全交给我，
交给一个未来还不稳定、没有家的男人。望远镜效果怎么样？你还装？从来骗我！你还笑？哎呀，怎么办呀？我都不想回国了。你以后打算回国吗？如果你不想回国，那你就等我1-2年，我再先跟我爸妈商量一下。我回去，我回去。照你的节奏生活。苹果，我来迁就你，能做的事情都让我来。天一亮我们就出发，先睡1个小时。笑什么呢？我觉得，我们俩现在这个样子吧，特别像我小时候想的那种私奔。小时候不好好学习，想私奔？你不要歪话题。就是，一个海岛，2个人在一个无人区，车外呢，原来车窗上真的会起水雾。你知道，我第一次看《泰坦尼克号》的时候，里面就有一个情节，2个人在车里，然后车窗就起水雾了。我当时还不相信呢。我怎么记得那不是什么正经情节啊？
他们还在睡啊？嗯，应该是。你先收拾吧，我去换身衣服。私奔啊？平不平啊？女朋友要走了，心情不好。我一会儿要送她去机场，没空和你说。行，那快别理我了，一个字也别跟我说，把时间全给人家，赶紧的。再做10分钟吧。嗯。再给你做杯咖啡吗？你听雪飘过的声音，让这个好像没什么能说的。说什么？告别的话呀。好天
你有没有什么要叮嘱我的？有手机有微信，除了在飞机上那10几个小时联系不了，有什么话我们都可以随时说。这倒是。要不我们再去趟洗衣房吧？你有没有脏衣服要洗？洗衣服吗？现在？我想再去那儿看看。下次吧。等下次我们再回来的时候，再去看，好吗？那不一样。那是你第一次说要追我的地方。好了啊，又不是最后一次见面了，开心点。怎么啊？临走吵架了，都不说话。走吧。别躲。我姐走啊？你不去送送？哎，我这点眼力劲还是有。我姐现在不需要。平时没白疼你啊。他们俩刚才啊，就像是我出国留学前从家走的那个早上，想跟爸妈多说2句话，但又不知道说些什么。表面上看起来跟平常都一样，就是坐在椅子上，等着时间1分1秒过去，等着按照算好的时间出发。可只有当真正拿上行李走出家门，坐上车的那一刻，才后知后觉的觉得难过。离家的难过。我想去拍个照，你等我一下，我很快。
我拍虚了，太着急了。没事了，等我回来之后，拍张清晰的发你。走吧，你给我拿吧。我来吧。你的箱子破了一个口子，如果不包一下，一会儿托运的时候容易散架。哎，我来，你拿着。护照。走吧。差不多就得走了。再等1分钟。后悔吗？找了个一开始就异国恋的。后悔。你应该回国再追我。那就一直聊着，聊到我回国。那也不怕我是感情骗子啊？就光聊着不点破那种。好了，好了。拿着路上用，要是不够的话，飞机上还有。我没那么多眼泪。
再不走就得赶签了。去吧。你要想我。好了，回去吧。想见而不能见，闭上眼，你的身影让我如此想念。相遇到的那一天，色彩如此鲜艳且温暖，不安和怯懦消失不见，你的温度让我勇敢，像个小动物一样蜷缩在你身边，且柔软。一路平安。在想是什么让一切发生了改变？有备而来，带着无限宠爱，准时到达，接住那颗想要长大的心，不再离开，一起面对平淡和波澜。删备注，把我的备注名删掉。世界那么甜，却实现没有实现的诺言。Falling in love， 两颗心好勇敢。4个字的微信里会太长吗？不会。也对，反正是显示在对话框上面的。对。我真走了。好。你再给我发个那个咖啡。常常在想是什么让一切发生了改变，有备而来，带着无限宠爱，准时到达，接住那颗想要长大的心，不再离开，一起面对平淡。我对这个表情印象深刻。最开始你发这个，我以为你不爱和我说话。两颗心好勇敢，去跋涉最远的山和明天。常常在想是什么让一切发生了改变，有备而来，带着无限宠爱，准时到达，接住那颗想要长大的心，不再离开，一起面对平淡和波澜。Falling in love， 整个世界那么甜，去实现没有实现的诺言。Falling in love， 两颗心好勇敢，去跋涉最远的山和明天。起飞，关机，我回国告诉你。
falling in love。我叫英果，只知道你27岁，比我大6岁，对吧？我跟我弟是一届的，我们都是大4。我之前来旅行过，而且刚好报名了9球公开赛，所以就提前2个月陪他过来。总算赶上了呀！手机怎么关机了？没电了。我马上要走，还怕见不着你呢。要给你叫车吗？不用，订好了。我刚送完他，心情不好。不是对你有意见，你有事直说。也没什么事儿，就是发现还没加上你微信呢。不用勉强，想好再加。这是老师的电话。这些年，他也谁都没联系，身体也不太好了。你有空就打个电话，问候一下。我就先走了啊。有空联系，等你改变想法。趁你清醒点儿，跟你说点事儿。我要做个手术。手臂上的旧伤，时间还没定呢。我主要是放心不下东新城。自从老师交给我以后，我一天都不敢休息，就怕辜负他。东新城资历老，不像北城，全靠莫小东一个人撑着。你要是想休息1年半载的，应该问题也不大。你觉得问题不大？如果说有问题的话，就怕新的负责人跟大家的观念不一样。毕竟你是老师的弟子，东新城是老师一手建立的，大家认你，就算有矛盾也能够调解。老师现在已经退休了吗？早退了。老师退了，要考虑的就是找一个资历够老的人替你接手一阵子。咱俩的想法不谋而合了呀。这个人的话，要能够服众，要和你对球社的规划保持一致，要熟知球社的规矩，包括训练计划这些。毕竟这些东西都是我和老师商量过了，想请你回去带动新城。这也是我这次过来的一大目的。算是帮我。我手术不能再拖了。一定可以找到比我更合适的人的。找别人那都是权宜之计，找你是上上之选。
见到江阳了，我特意来找你的。好像一下就回到了几个月前，谁都没有来过，不管是小果，还是球社的人。是啊，忽然人都走了，感觉心里空落落的。其实有时候，我半夜醒过来，看着窗外的树，就觉得分不清楚到底在哪，有种漂泊感。但这种时候吧，浪费一个冬天，涂鸦属于我们的假期，去山上看云，去海边散步，追着日出日落，挥霍一段时光，留住属于人生的